们继续说这个投资房啊，下个话题啊，价格发地啊。这老的玩房子的人啊，他老问我这话，明哥哪就是价格发地啊？你们都涨10%啊，一年，5年之后你们涨50%啊，7年之后你们翻一番，10年之后你们翻一番啊。我那3年就翻一番，4年就翻一番，因为我价格洼地买的一瞬间很便宜，但是因为什么原因突然暴涨。我说行行，你这叫价格洼地，我说价格洼地你搞明白，那叫潜力股，是不是？那因为你买的一瞬间太低了，结果它恢复正常的时候就比别人涨得快，这叫价格洼地。价格洼地这个很难啊，这个非常非常非常难，因为什么呢啊？信息呀、啊，现在这么透明。我们开房软件人手一个呀，你不要以为华人有，人家那个吸引圈的英文的也有啊，对吧？ Realtor.ca 这是大家都知道的，还有这个人家House Sigma 啊 ，House Sigma 手表就那事儿 ，House Sigma 那是老外看的，各有特点。我们是房大师，我们是中文的房大师，所以大家对这个东西好像是拿个手机花点时间，哪个房多钱，好像大家都有点概念了啊。如果翻个3天5天之后了，都有点感觉了啊！如果你翻个3年20年，都成一个业内人士了，那么这有这个东西方便多了，房源都在那儿，不懂的问问地产经纪，你身边再有个经纪，平时没有事问一问。想表明啥？只有在信息极其不透明的时候，可能你要先一步得到某个信息，你可能还占点便宜。可现在呢，好像这机会没有了吧？你知道的我也知道，我可能比你晚2天知道，那有啥差别啊？这又不是股票，一天涨一个板，2天俩板没了。这房子怎么你给我2周时间吧，反应吧，3周时间反应，对吧？所以真正的价格洼地是很难遇到的啊，不是我找不到，他找大家都难，很不太容易找到啊，不太容易找到。那么有没有可能我买一些这个相对便宜的东西，将来我可能认为生长空间比较大呢？有没有可能？或者是相同价格的东西，但我认为升值空间比较大的呢？这就需要一个题材去刺激它。如果你没有一个明显的题材去刺激它，它怎么就能够领涨呢？别人涨10%，它凭什么涨15%？凭什么？你想啊，这股票要是涨的时候，你认为这股票有潜力股？能涨，他因为，哎，这股票你别管它背后的什么数值不是，它真有可能它就变成一个比别人领涨的股票，因为大家都这么认为。如果大家都这么认为，这个东西还是真就可能涨。可是大家都这么认为的时候，那个时间点很关键啊。当你认为这个东西能涨的时候，大家没有几人认为，那你敢不敢买？大家都看明白，都这么认为的时候，你认为还是价格洼地了吗？说给你价格洼地你敢买吗？价格洼地说你敢伸手吗？我给你举例子啊，给你举例子。比如说东桂林，东桂林现在很多人不喜欢的地方，其实东桂林的价格在南边就是 New Market， 和 New Market 价格几乎一样啊。咱假设130万买个房， New Market 也可以买个100双正方，都是二楼30过房，130万买一个。New Market 也可以买一个，但 New Market 就是老房啊，80年代房，人家买的可能是3年5年的房，这就便宜了。我新房啊，次新房嘛，对吧？可是为什么很多人敢去，很多人不愿意去呢？他因为不方便啊，什么不方便啊？这最明显的特点就是连个高中都没有，东桂林没有高中的。你说这那我家孩子上学还得坐校车，还得上 New Market， 这对吧？那毕竟有一些家庭孩子没有高中生，他也在东桂林生活呀。这时候我让你买东桂林，你敢买吗？你肯定不喜欢。你说明哥，这高中配上之后，因为东桂林早晚也配上，东桂林原来是有高中的，后来呢，高中的学生越来越少，他黄了，把他们那些孩子们都一个教育局的嘛，教育局说我出车啊，我给你们送到 New Market 黑龙汉子高中最近的一个，你们上那儿上学去吧，你总共也没有几个孩子。可现在东桂林发展多快啊，从牛马尔开始一点一点沿着赖世里北固之间就开始往北边盖呀盖呀，人越来越多，早早往往眼睛要搞个高中出来。如果东桂林搞个高中，
那生活就方便多了。房价如果和 New Market 差不多，可能人们我愿意多找个3公里、5公里、8公里的，我买个新房啊，那边还交通还不堵，那次新房3、5年新，那多好啊，格局不一样，花同样价钱，我为什么买个老房？对不对呀、啊？可是现在谁知道那种啥时候搞过高中？如果真的搞过高中，真的因为有人因为这高中去买那房吗？你看这全是问题。可是你要知道，从无到有，它就是一个刺激因素，从无到有就是个刺激因素啊！你别管这个学校将来排名多少，可能排名735，学校他给你排个730，你别管那个啊，他就从无到有就是个刺激因素。人们一合计，哎呦，房子新，价格比New Market还便宜，New Market学校也没New Market的学校也没好哪去，那我为啥不搁那买了？对面就是上学的孩子，这多好！这个符不符合一个正常人的心态啊？符合呀。那我现在说来来来来，我叫你们买东桂林，你们干吗？所以给你价格洼地租，你敢买吗？你能买吗？你愿意买吗？这个价格洼地到起来，这个到底多长时间？谁知道？那都知道，大家都买了，就是因为大家不知道啊。那杰弗逊和特鲁多为什么这个近25年领涨啊？他杰弗逊这23年到25年 ，Jefferson Sideroad 啊，列治文山最北边和这个特鲁多。一个是确实是两个高中啊，明显的有特点，是好高中，大家公认的列治文山高中、特鲁多高中。还有一个当时就荒啊，那个地方啊，杰弗逊刚刚我2002年来的时候，杰弗逊那全是新房，全是稀泥，全是那个工人跟叮当叮当叮当干活呢。包括特鲁多高中，特鲁多高中那个时候已经有了，特鲁多高中的东边那博奥克那一大块，博奥克高中那一大块，那都是新房啊。那新房大家很多人不愿意去啊，后院子饭食还没砌完呢，全是稀泥啊灰尘。那个一个老总说，我怎么可能买这个房？你看看，是吧？很多人不喜欢，这正常的啊。那我也不喜欢，那不到啥时候能叮当完那么好？那叮当一二年的，我生活在哪里？回家的时候就一身灰，回家一身灰嘛，车子停在外面都是土啊，所以大家不喜欢这环境。相反，人家新2000年以后的房，因为我们90年代没有盖房，2000年以后80年代的房到2000年，这下跨度十几年，这房子的设计理念完全变了，二楼都沙发层架了，一楼都酒水棚顶，这一下就改变了房子的革命性的一个改变，一个 layout 格局啊。这下大伙儿就喜欢新房，所以说杰弗逊长得高是对的呀，配上好学校了，新格局新房啊，特鲁多高中西边那东边那块长得快是对呀，配上高中排名还好啊，正好赶上移民潮。多种因素结合的情况下，特鲁多和杰弗逊年增幅20%到25%，连续多少年？连续1998年到2000年左右嘛，这些社区都是2000年到2017年12年政策，这多少年？2000年，2017年，17、18年，人家绝对领涨，年增幅20%到25%，平均啊，差不多啊。这个是全多伦多涨最快的俩社区，当年。那么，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大家不愿意去，后来它有质的变化。现在西桂林，咱说西桂林，西桂林有俩名啊，西桂林一个叫西桂林，还叫 Bedford Park。西桂林 ，Bedford 啊，那么 Bedford 你为什么说它价格确实现在就偏低啊？那为什么说它算我们愣套啊，算个价格洼地啊？为什么说呢？它西桂林那个地方啊，东边靠近404啊，西边靠近400，就在西桂林北边那一点点，就那个小镇才20000多人吧，西桂林、啊，它北面要修一条高速公路，啊，这高速公路呢，他们管叫 bypass 啊，高速公路编号出来了，多少号来忘了，40几号忘了啊。他们管叫 bypass， 啥叫 bypass？bypass 就是做心脏搭桥的时候，在这个地方啪给你弄一个支架啊，这下就通了这血管。bypass 它这样，南北两条高速，一个 highway 400，一个 highway 404。结果呢，居民要上400上404呢，实际上是挺困难的，而且这两条高速公路之间只有通过401南面才能切换一下。他现在呢就。省政府就说了，哎，我们出点钱，你们小镇出点钱，咱们搞个高速公路，把这两个高速公路连起来，
哎，就在这个东归连接北，西归连接北边，横跨的小镇。那么现在没修起来呢？万一修起来呢？你想想，那交通立刻就方便。那西归连接人出去上四百，还上这个人家有自己高中、小学，有自己的商业圈，西边、东边、北边三条高速公路，这地方是不是交通很方便？你是不是改变一下观念，说那地方不方便？那地方哪不方便？出门就高速公路，还不方便啊？对不对？开车十分钟就跑到，开车二十分钟、三十分钟、十分钟跑到 New Market 这个商业圈呢，再加个十五分钟跑到这些分县所有地方，有啥不方便呢？房子还新，价格还便宜。那么反过来说，大家老想买价格化的，那你能不能买我这账啊？你说明哥，你说的是对，但是我还是不想买，因为那个东西不知道啥时候修好。因为加拿大的办事效率都知道，修一个桥三年也是他，十三年还是他，那鬼知道，等到十三年之后，我这房子都卖一个来回了啊！哎，这也对啊。所以说，真正有价格洼地的时候，我们也未必敢出手，包括疫情的时候。疫情，我们封城之后了啊，大家想一想，七八月份就到底了，四个月。我们这个封完城之后，二十六号封城嘛，封完城之后了，大家都不出来买房，那是房价真跌啊，天天跌，天天跌，天天跌，连续跌了四个月，到底了，到七月末八月初到底了。那个时候，大家老想抄底，你们谁抄底了？我的客人可真不少，在我群里就超过千人了。你们谁抄的？你们真正的那时候买房没有？七八月份。啊，你们想一想，你们真的买房了吗？真抄底去了吗？你们敢下手吗？就大家说我要抄底，我要在价格洼地，那房子低的时候你敢进去吗？你也看不好那地方，你没看好那地方。疫情最重的时候，我在外边，我给我自己看房子，带着老婆，带着口罩，公寓都不让看，公寓不让看，是我们公寓不做收银了。这个期间，你们地产经理不要领人看房了，不让进了。那都戴两层口罩，甚至都，那整个一天三天全关了，像鬼城一样。那时候你们谁敢买房？你们都抄底了吗？给你们机会抓住了吗？包括股票，股票跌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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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跌，机会来了，洼地来了，你敢抄吗？你敢进去吗？不敢接的。哎，回头的时候大家喜欢买这个地方啊，就是跌跌跌跌，这不买不买不买，哎，这时候该买了，因为。投资者嘛，大不了钱再少挣一点，但这是绝对安全，买完之后肯定不掉，是吧？肯定不掉。所以说价格洼地，价格洼地，真正洼地出现的时候，第一个很难找到洼地，第二个很难判断什么是洼地，第三个真正洼地出现了，我们也未必敢下手，哎，对不对啊？那么有没有一个相对的概念，我们敢下手的价格洼地呢？可能也有。我举例子啊，整个万姐是咱们就说万姐啊。万锦从四零四开始，一直到东边啊，到那个和人家那个另外的城市的交界线，我们那大家都好不太知道吧，其实差不多吧，到九县那边了是吧？这万锦，大家要知道啊，万锦是我们这个 Studio Highway 7之间南边这个万锦是大家一般是不碰，我的客人是一般不碰，那个老社区，社区品质也不好啊，学校也不喜欢。这个租赁比例也有问题，所以我的客人都买 Highway 7往北啊，万锦市。但是 Highway 7往北啊，你往咱们哪走啊？ Highway 7下边就十六街，这一条帅是老社区，那就是渔人村高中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往东边走就是马克贝尔高中啊，马克贝尔高中就这一条。过了十六街往北呢，就是两千年以后的房，两千年以后房我们就叫新区。所以万锦市真正对我的客人来讲，就一条，大约15公里，十几公里吧。从这个四零四开始，四零四沃德办那块还是新房，对吧？可能是从 Warren， 应该准确说是从 Radic 那条街开始吧。大家知道就能知道啊，不知道就算了。那 Warren Kennedy、麦考文、Markham Road 九线，大约东西10公里，啊，南北就2公里，就这一小条有什么特点？叫老区。老区啥概念？80年代以前盖的，剩下的。十六街往北这一条一直到东边，现在再往九线那边，Major Mac那边，博奥克那边，全新房了嘛，对吧？所以万锦市中间是一条老区，
北边成月牙形的把它包围了啊，东边和北边包围了，都是新区，甚至西边乌德办那一小条都是新区，两千年以后的社区叫新区。那么这里就有一个特点了，你看看你从 Warden 开始往东边走，对吧？ Warden Highway 7价格最高峰几乎越走越低，越走越低，越走越低，70年代的社区变成了80年代，走到那个 Markham Village 最后一个社区叫 Markham Village。 Markham Village 就是在 Markham Road 的九线之间，是吧？ Highway 7和十六街之间这一小块 Markham Village 呢，可能就变成了我们万锦市老区当中的价格洼地。你得怎么理解这个价格洼地？你想一想，它那种最便宜的，你想去万锦吗？是的。你叫老房新房，我不会买新房，我要老房，因为老房地大。好了，老房当中呢，你想买个便宜，是的，那就慢慢回来了。那你说它是不是价格洼地？相对来讲它就便宜吗？它就是永远的价格洼地了。它始终是便宜，它比不过人云春的价格嘛，是不是？比不过，它甚至都比不过Markville的价格。但是那个地方很好啊，也不错呀，八十年代的房，还有里边掺和一些bungalow，还掺和了一些翻建房，是吧？南边那个 Sarwood 的那个社区 Highway 7往南对应的啊，那也挺好啊，里边有三不是四不是老房二楼新房翻建房，社区也挺漂亮，围绕一个高中。还是这个带 AP 的，还招留学生，北面还有一个教会高中，也有 AP， 也不错的。像八个什么圣安嘴是吧？北面的教会高中在十六街和 Markham Road 上，所以这南北俩高中都带 AP， 环境优美，还有饭店区，啊，离华安圈大概多几公里啊？那个从 Markham Road 走四五公里呗，没有吧 ？Markham Road 往东边走，再往西边的买康威三公里四公里嘛。最远的地方四公里，最近的地方可能两公里多一点，就是华安超市。你看这么个位置，还喜欢老房啊，还喜欢老社区，还不太喜欢太老的房、太老社区啊。八十年代社区不挺好？来，这算不算个价格洼地？来来来，咱们大家可以统一一下思想，你到底什么？因为很多人问我，老早在价格洼地，这个算不算个价格洼地？我倒觉得挺算的，算个价格洼地吧。好了，那就是说我们买投资房当中啊，另外一个概念价格洼地呢，和大家就东一句西一句的，没有一个太明确的结论啊，也没有一个太明确的观念啊。就是既然大家都提出来了，我就东一句西一句的说说我的想法，供你们参考。实际上这些东西都是很模糊的啊，很难用这些东西来指导我们真正去买房的。我们一点点捋，把这些模糊糊的概念啊，最好都扔一边去啊，都想明白就行了。谢谢大家，再见啊。